哇，好大一颗美人松啊，就你了。这什么句子呀，连棵树都砍不了。你有金钟罩，我有铁金刚。我要把你削成碎木。看你厉害还是强哥我厉害。居然会说话，你砍伐我的子民，破坏我的土地，树儿们整日害怕哭泣。作为树神，我绝不允许这样的事情继续发生下去。